未来一周警惕，下周 A 股必须远离这两大板块，否则将亏到崩溃，不接受反驳。一旦介入呢，杨百万进去，杨白劳出来了。这两个板块啊，也是前段时间的热点，殊不知呢，主力已经悄悄撤退当中。大家好，我是技术派交易新。那下周到底哪些板块我们坚决不能碰呢？那今天这个视频绝对是干货满满。那第一次看我视频的新朋友记得点赞关注不迷路，老朋友记得扣666长按点赞正能量支持一波。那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第一大远离的板块。那首先呢是人工智能的方向，这个人工智能啊是大科技，也是未来啊全球的大势所趋。但是短期呢，我们发现啊，这个老美和其他的一些发达国家呢，现在在抱团的去限制我们。所以呢，你看8月19号呢又出现了一条消息，那彭博社援引呢是德国商报的报道，德国计划通过立法对扩大对外国投资的审查，进一步限制我国在德国的影响力，扩大政府禁止非欧盟投资者参与德国公司的条件。那根据投资审查的法案，人工智能、云计算、网络安全、原材料等关键领域的定义将得到扩大。说实话呢，就是限制我国呢去投资德国的公司啊，尤其是人工智能的方向，来限制我国科技的一个发展啊。很明显啊，大家知道无独有偶，就在本月，美国总统的拜登也签署了行政令，限制美国企业啊在半导体、微电子、量子信息技术以及人工智能三个领域啊对华投资。这很显然呢是和老美串通一气的行为。短期呢大科技方向啊要得到消息面的刺激啊，会得到外围的一个压制。那技术面来看呢，周五人工智能日线阴包阳，那短期行情呢没有止跌迹象，同时主力资金流出75亿，在行业概念板块当中已经算是流出第一位了。那没有资金情绪的带动，那短期风险呢可能会进一步的释放。所以的话，我觉得科技方向呢是长期的一个大方向，但是短期呢会受到情绪面的一个影响，我觉得也是正常。所以呢，我觉得下周呢我们先避其锋芒，一定要小心。那有很多粉丝问，这是不看好的板块，有没有看好的呢？那我也是第一时间呢分享了我看好板块的低位白龙马，在我的笔记啊，都是选择的龙回头和抄底的走势结构。那铁粉们呢记得准时去看，新粉丝还不清楚在哪里看我笔记的，我再讲一遍，大家记好了。你平时在手机上经常用什么？和你的亲戚朋友打语音、打视频、发红包，在那里呢收技术派交易心，关注我的文章呢就可以看到。所以的话，这个科技方向呢，我觉得这一波的调整啊，可能会随着大盘企稳之后呢，人工智能会有所表现。但是现在呢，整体来讲啊，这个热度啊不在这里，可能资金呢暂时不会往这个方向去进。那所以说的话，我们呢还是要小心为上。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下周要远离的第二大板块啊，就是之前炒作沸沸扬扬的减肥药。那8月18号啊，也就是本周五，被当作减肥药龙头炒作的圣诺啊，圣诺生物大跌 6.84%， 最近五个交易日该标的下跌了累计呢是 28%， 回吐之前上涨的全部涨幅，甚至还出现了严重破位。那与此同时的减肥药板块也经历了指数有史以来的新低了。那为什么减肥药板块当时走热呢？那减肥药板块突然走热呀，主要原因呢还是因为美股的减肥药宣布了，这个减肥神药呢在降低严重心血管疾病风险的领域当中有潜在的作用。所以的话，随着这个美股的减肥药的一个大肆的炒作，那么整个的 A 股市场呢也是得到了相互的呼应。那概念板块走热之后，却遭到这个圣诺的第二大股东减持 2.6% 的股份啊，说明什么呢？说明啊，这一波减肥药板块的起涨啊，大家心里还是发虚的。所以呢，不少 A 股上市公司也收到了投资者提问减肥药业务的情况，多家公司回复表示，公司不具备相关业务和相关产品，仍处于研发阶段。
所以呢，因基本面的支撑不足，多数概念股常常快速回吐短期的涨幅。所以呢，大家注意了，没有基本面的支撑，炒作的再高也属于无根之水，早晚要落地。那技术面来讲呢，减肥药指数出现了近期的最大跌幅，同时经历了光头光脚大阴线，短期的空头情绪将进一步的加剧释放，下周注意其继续探底下行的风险。那这是本周呢跟大家强调了下周要远离的两大板块。那听懂的朋友们记得在评论区呢来波66支持一下，长按点赞，好运不断，祝大家2023年股市长虹，没点关注的点个关注，我们下个视频见。